前几年呢，很多毕业生都想去这个所谓的互联网大厂，所谓的这个啊阿里啊、百度啊这些啊，觉得这个是一个所谓的金饭碗。但金饭碗的定义啊，可能在今年或者是在过去一段时间，乃至到未来好几年，金饭碗的定义可能会发生一些变化。那也是我是从这个市场调研中得出的一些啊个人的想法。那近年来呢，这个中国高校毕业生的人数啊是持续增长，高等学历的人才就业压力啊非常大。教育部最新的统计就显示，在中国2023年高校毕业生的规模预计达到1158万人啊，同比就比去年啊增长了82万人，已经是达到了一个历史的高点。那随着六月的到来呢，这一批应届毕业生也会啊面临着一个求职啊就业的一个冲刺阶段。那中国的一个叫做猎聘大数据研究院就推出了2023届高校毕业生就业数据报告。这个报告呢，统计了应届毕业生啊在猎聘上的搜索行为啊，也相对可以反映出今年中国这些应届毕业生求职的两个特点。第一个特点啊，是通过应届毕业生啊搜索次数占比排名来看，两个中国公司哎最受应届毕业生的欢迎啊，大家也可以猜一猜这是哪两家公司。那么一些名牌大学的毕业生啊，对这两个中国品牌最感兴趣。那我就直接说吧，这两个品牌是比亚迪和华为。相反呢，前几年啊颇受应届毕业生欢迎的互联网大厂啊，今年人气还并不高。那我看到的这个猎聘的研究报告显示，这个人气并不高啊，显示它跌的还挺多。那么为什么互联网大厂人气不高？我正好今天早上我又看到一个也是个段子，但是是真实发生的事情。今天早上呢，我看到腾讯的马化腾他转发了一篇聊聊裁员的事这个微信文章。那他还在这个朋友圈啊配文说啊，后续环境挑战目前看还挺大，你们要收紧队形，做一些余量考虑，应对一些突发挑战不可过于乐观。那马化腾这一转发呢又成了新闻，再加上前几年这个互联网公司的状况，那很多人可能一些高层啊一些这个久经沙场的团队都没有缓过来。那互联网已经不再是中国就业的金饭碗了，其实这个事情也不难理解。你想想看，这个中国互联网的头部企业腾讯的老大，他在转发聊聊裁员的是这样的文章，那你想应届毕业生那有多少人会把啊真正的心思放在互联网这个领域呢？那么猎聘大数据研究院提供的这个数据啊还显示，哎，第二个特点，那就是刚才说到的这个比亚迪和华为这两家公司。那么比如说啊，非985 211的院校，他们以比亚迪、华为为关键词的搜索次数占比排名分别为第9位和第26位。那国内这种中国国内985 211院校应届毕业生以比亚迪为关键词的搜索次数占比排名是最高的，在整个这个搜索词中啊特别突出。那其次啊是运营和华为这两个词，那在前三名中，那中国的企业华为和比亚迪就占了俩。那虽然两家公司在非985 211院校和海外院校搜索关键词中的这个词云中的排位并不是特别突出啊，但是在公司类别的关键词中啊，比亚迪和华为的排名啊仍然是靠前的。所以这个研究报告也显示，那可能是更多人想在今年的这个毕业季中啊，那成功的在比亚迪也好，华为也好找到一个职位。那你要知道这个就业啊，那是双向奔赴，所谓的是我想去啊你也招。那比亚迪和华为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招聘的意向和招聘的规模呢？至少啊比亚迪是有的。在今年3月下旬，比亚迪的董事长王传福他就在投资者沟通会上直言啊，比亚迪未来2至3年啊将采用人海战术，用大量的研发人员来保持颠覆性迭代的能力。他还透露啊，比亚迪当前有6万名工程师啊，不是员工，今年还要招聘3万名的应届工程师，其中60%为硕博毕业生，那700到800名来自啊清华北大院校。在2022年，比亚迪的员工达到了57万人，平均工资10.73万元。那按照过去2年的扩张速度啊，今年比亚迪的员工总数啊也要超过70万。那除了比亚迪之外，中国的一些新能源造车新势力啊，这些公司啊包括蔚来啊、小鹏啊，他们也进入了中国国内985 211院校应届毕业生搜索关键词前100名的一个榜单。那么为什么是汽车企业呢？
哎，这个答案也在今天的另外一则彭博的新闻里。那根据彭博社的消息啊，国务院，中国国务院在本周五召开会议啊，商讨一系列的这个提振经济的措施，其中一项就是啊，可能会延续免征新能源车的这个购置税政策。那包括啊，售价30万元以内的新能源车免征车辆购置税的政策，目前是只延长到2023年年底。那根据有消息人士透露的这个国务院的开会的内容啊，为了刺激新能源车的消费需求啊，国务院正考虑将部分税收优惠措施再延长4年。那猎聘研究院的这个报告的第二个特点就是啊，非名校这个他们就更愿意去想办法在中国的这些中国制造的车企中寻找一个职位。那再结合这个国家的一些扶持和倾向的政策，你不难理解，其实现在毕业生其实是很聪明的。那国家扶持哪些行业，国家还会去照顾哪些行业，那自己去这些行业去的公司里去就业，可能在未来的一两年、3、4年中啊，更会有保障。这也是我今天看到的，结合这个就业意向和彭博社的两条新闻啊，给大家分享的我自己的一些观点。那么下面啊，我们再来到下一个话题，在五月啊，在。